今天天气好，打点水洗洗衣服。家里的自来水不能用了，太冷了，都给冻上了，只能搁井里打水了。这大冬天也是的，吃点水真费劲，自来水还不能用，只能天天节水往屋里拎了。今天把拆下来的被罩、床单都洗一洗。原来校服是唯一纪念，毕业册是唯一的照片，同学会是唯一童年。洗完了，把外边来晾一晾，把之前洗完的捡回家，冻得棒棒的，得拿炕上晾一晾。洗完的衣服都得拿炕上晾一晾。我妈炸的山菜，晚上吃山菜。我又炖了点牛肉和土豆。多加点柴火，让它快点好，我都有点饿了。开饭了，有我做的牛肉汤、酸菜，还有柿子炒鸡蛋。我们要吃饭喽。